师傅，机器修好了，可以测试吗？好，先做空运转测试。空运转要多长时间？先运转5分钟，观察有没有问题。机器运转正常，没有奇怪声音。很好，现在可以放产品测试。测试产品出来了，尺寸都合格。好，机器可以正式投入生产了。